特區政府以整潔、有序、安全為原則，着力治理本澳市容市貌，為居民打造更宜居嘅城市環境，發揮好市容美化整潔工作組嘅作用，構建處理市容問題嘅常態長效機制，搭建電子化通報平台，強化跨部門協作，提升治理效率，全力推動政社合作，通過舉辦全城清潔大行動等活動，喺社區落實系列防鼠滅蚊措施，加強巡查地盤、食肆及食品加工場，並以多元宣傳方式喚起居民對環境衛生嘅關注，並向三無大廈住戶作重點宣導，共同提升城市美化同整潔水平。